一整套进口的底盘套件，有34个，今天给他打包发走。一个粉丝老铁和我这边买的，今天给他发货了，全部都是30进口件，全部都是进口的30件。给它装箱，先装大的在下面，这是副帮踏、主帮踏、拉杆球头、拉杆球头。这个箱子能不能装得下？应该是装得下吧。这些都是胶套，一键解除底盘的异响，一键静音，满满的一大箱，就把整个底盘的异响给它解决掉了，提高了底盘的舒适性。因为你车辆上面的那个原车胶套，通过这么多年，哪怕你不开，胶套都会出现老化，变得生硬，整个底盘就会变得硬邦邦的，没有什么舒适性。本来这些胶垫它是有起到缓冲作用的，如果你不更换的话，它的异响不说，主要是它的那个硬度底盘太硬了，没有舒适性，不好用。而且呢，你只换一样不换一样，也没有什么效果，同样会出现那种新旧不搭配，一整套的给它换掉。这些都是底盘的整套的一个关键件了，刚好一大箱，打包。把它包得好一点，在运输的途中才不会掉。还在不行，还在拉，多拉一点。老铁们，修车不要去舍不得修的那种你一次性把它修到位，车就好用了。如果说你凑合的开，那个是不行的。为什么我们每台车准备的那么好？主要是我们舍得花钱。你整个底盘它修好了以后，换好了这些配件以后，你底盘的效果都不一样，底盘稳定性、底盘舒适性，它就恢复了当时新车时候的性能。关键，底盘是关键，给它5号大绑的。因为呢，这个配件重，要给它打包打得牢固一点。这边再给它来一次，可以了。待会快递公司会过来取货，放到办公室这边，放这里。这个老铁上次他就和我买了一套减震，现在又买整套的底盘易损件，减震这边都还在有的，舒适性最好的了。我们用的这种减震，双向减震，它里面是一次性注入了氮气和那个油，双向的。他上次买了我的减震以后，感觉到好用，接着他就和我买我的这个底盘件。感谢这位老铁的信任啊，感谢。待会呢就给你发货了。好了，老铁们，视频就和大家拍到这里，我是成林车世界。一个普通话不标准的二手车搬运工，一个只专注30猎豹纯硬派4驱野的二手车搬运工，一个喜欢玩越野、爱修车、爱谈街头、爱唱歌的二手车搬运工。下期我们再见，拜拜。